我哋咁赶去紧边度？我哋而家赶紧去目的地嗰度做义工啊！好开心，今次做到 Dog Rescue Action 的狗义工。而今次活动举行的地点就是山顶广场。山顶广场翻新过之后，增设了很多宠物友善的设施。值得一提的就是位于三楼观景台的露天草地，卡克同一班狗义工在未开工之前都在露天草地那里玩了一阵的。仲有少少时间，可以去下其他地方打卡先。建屋的门口咁吸引，于是就行咗入嚟睇下啦。呢度就系香港大富翁梦想世界。虽然狗仔唔可以入去玩，但系门口就有好多摆设俾大家影相。最出名嘅打卡位就一定系呢个 logo 啦。在大富翁由另外一个门口走出去就是观景台了。这里增加了不少毛孩专属的打卡位，给主人带埋狗狗来一起影相。一场来到一定要跟山顶的地标凌霄阁影一张相。每逢周末或者公众假期，山顶广场的中庭都会举办市集。而我去的时候，市集的主题咁啱就是关于宠物。Donkey 都进驻山顶广场啦，不过可惜我哋去的时候都仲未开业。义工活动要开始啦！今次的活动对象是一班老友记，给大家看看 Taco 这一天的义工工作是怎样的。做狗义工最主要的任务就是同一班老友嘅互动一下。小火绿水啊！啊，又真系怪，真系怪。
和大家影相留念都是九二工的工作来的。在这一班老友记玩紧游戏的时候，就是我们这一班九二工休息的时候了。这一次是 Taco 第一次做动物义工，表现都很稳定， Good boy 啊！活动结束之后，本来打算搭电梯落地下搭车走的了，点知就遇到一班充满好奇的小朋友，顺便可以互动一下。虽然疫情关系，所有参加者全程都要戴住口罩，见不到一班公公婆婆的笑容，但是斋听他们发自内心的笑声，对我们来讲已经是非常之满足了。希望疫情快点缓和，等我们再有机会做 Dog Rescue Action 的九二工。请支持 Dog Rescue Action， 尊重生命，宠爱一生。今次的分享就到这里啦。如果大家想知道多些狗狗吃喝玩乐的资讯，或者喜欢看动物的话，就记得订阅 Big Dog Channel 啦。希望大家喜欢这条影片，记得给个 like 和分享给朋友。我们下一条影片再见，拜拜。